就像统神他会有一个心态，我就是不能接受人家代打。他你有不能接受、啊、你有不能接受吗、啊、我这还要再强调一次，你这真的误会我了，我从来没有反对过代打。你没有反对？我没有反对过代打、哦、你觉得你自己不能代打，但别人要不要代打？我不是不能代打，我不会代打，这还要强调一下啊、哦、这很严肃的话题，我觉得还在强调。你不会代打？不会代打，可是我是觉得其实也还好啦。可惜你觉得还好，但他自己不会做啦，就他觉得别人做没关系、啊、但他自己也是啊。什么 丁J 你都讲出来了。丁 J 啊，怎么丁 J？ 丁骨牛排不行啊！丁骨牛排，你别说了，我前一阵我上礼拜去那个贵族世家吃那个大丁骨牛排，也是各种好吃啊。那个丁真的是一个丁字啊！我们不是很想要知道你到底吃了什么东西啊？好啦好啦，那我们继续。WO1 上面名单有你认识的吗？有几个好像有玩过这样。是谁？就有啦，就有啊、哦，不好说，是不是、不好说啊，不好说。你们这一组都很喜欢不好说。他们人其实也蛮好的啊，就可能代打这一块，在职业之前做这种事，然后之后被挖出来就连同处分。嗯哼。啊，之后有改过，那可能就还好啊，就不要说再犯这样子啊，就是明文列出来说不要再犯了，那你就不要再去做啊。如果你再去做的话，还有账号转移嘛。好，那问一下，现在哦，不能找代打之外，你也不能就像刚刚我们举例说，我在帮他代打，我就是帮他代打，这也不能讲哎、欸，就是你说出来，但你不一定做，我开玩笑，啊、不能哦，你就开玩笑的话，对，开玩笑，不行，现在也对，现在也、欸、连开玩笑都不行，论坛上啊，哎、欸，这样子都感觉不太合理啊，开个玩笑，真的、啊、不行啊，不行啊，现在就是连这個哦、所以都问大家，你是说现在的这个公司吗？现在的，你是说现在的吗？我不知道，因为之前那个某论坛啊，有出现一个说他很生气啊，因为他朋友啊，就是他在大厅，他没有游戏、欸。因为我不太懂，你先讲，先讲、啊。他没有进行游戏哦，就是在大厅，我们 LOL 不是可以改状态吗、嗯？然后朋友就闹他，有没有？把他上面改，就可能他网咖去厕所，有没有、哦？然后上面把他改成叉叉叉叉代打中，结果结果过了不久，他就被锁了。啊！这是什么？这是现在的进行式吗？之前蛮红的、啊，这件事你不知道？这件事我真的不知道是哪一家公司啊？我这不清楚、啊。这我也不清楚、欸。就真的有啊，就是他自己也讲啊，他就说叉叉，就是他朋友闹他嘛，叉叉叉叉代打中，也没有进行游戏，就状态。这家公司真奇怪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对啊，开个玩笑而已。好像跟你那个六秒侠是同一家公司啊。哪一家公司啊？没有，那上面没有写，上面没有写到啊。那就没有吧？对啊，可能无中生有吧。哦，也是可能，这可能虚构的、啊，恶意重伤。对，你要知道这个，这 P1 讲话有的时候也是不也不太。别说啊，他上礼拜有没有去吃丁骨牛排还不知道嘞？有没有？这个、啊、你有吃吗？可以查，他们那 Facebook 有贴啊。你是有我们节目，然后现在去上你的 Facebook， 然后去看你们被标签吗？不是上他们店家的、啊。哦，店家跟他合照啊？访问你吗？店家知道你是谁啊？是啊。店家有在打英雄联盟？有。难怪知道你。哎、欸，店家的。那你的服务生啊，不是店家啦、啊。服务生跟你合照是不是？是。哇，统神你真的好红。那他有因为这样，然后送你东西，就是比如说更大块的牛排什么之类的。就那个丁骨牛排啊，大丁骨牛排啊，他那不是丁骨牛排哦，他那是大丁骨牛排啊。其实常常我来录影之前，我都会先去念佛经或心经，让自己心静一点，因为就是要来，然后遇上那个统神，我都不知道该说些什么好。没有，那大丁骨牛排真的不错啦，真的不错，是不是？好，等一下私下再介绍给我们好不好？好。